小胖给我们来一个辣炒羊蛋，完美。这是公羊蛋还是母羊蛋？哦，母羊蛋。一只羊有几个呢？一串20来个，漂亮，完美。羊蛋必须得先给焯个水。这是小胖的创新菜啊，大吉美食辣炒羊蛋。小胖用着这种完美的表情来诠释这道菜，这个是关键。小胖，这道菜多少钱？40。用了几个羊蛋啊？2个羊蛋。好嘞，一定要给它照例把水打出来。高温现在40多度炒的菜其实也不容易，漂亮。好嘞，羊蛋这就出来了。羊蛋大家也不知道是哪个部位啊，这并不重要啊。小胖现在开始爆炒。小胖现在来辣炒羊蛋，好，加上98号的色拉油，96、95都不行，必须98号。好嘞，锅中下油，羊蛋下锅，漂亮。好嘞，旺火爆炒。这个是辣炒羊蛋的整个精髓所在，一定要拿嘴来给吹吹火，火苗大了火苗少了都不行，必须要用这个火，这都是提前设计好的。好，看看加点什么，加上一点辣椒，82年的小辣椒，然后来上盐、味精、鸡精3味调料，加上一点醋，给羊蛋去骚，这个是真骚不是假骚，漂亮。这小火苗完美，加上葱花和辣椒，热了，怪不得叫辣炒，然后再来上一把小香菜。乖，这个菜给加配料加了有30块钱了啊，只卖40。好，出锅，前后只用1分钟，这就是整个菜的完美。好，羊蛋好不好吃，关键就在这儿，漂亮完美。